们都知道上海浦西最高楼叫白玉兰广场，哎，这个地方呢，它是在北外滩这边，是吧？经常可以看到这个白玉兰广场高高的身躯啊，从这个地图上，卫星地图上可以看到，它离这个邮轮码头不远。啊，白玉兰广场我曾经去过几次，这个当然更多是坐地铁过去的啊，国际客运中心站啊，那在外面呢走的比较少，也看的比较少啊，但是你要是在外滩啊，在黄浦江边、浦东陆家嘴这边都很容易看到这栋大楼，但是我从来没有从天上往下看过这个白玉兰广场，而这个卫星地图上看呢，它的楼顶呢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奇怪的地方啊，应该也就是这么一个直升机场啊，有这么一个直升机停机坪，哎，但是在这个视频当中呢，我们却看到了不一样的白玉兰广场，哎，这个球场可以号称是最高的篮球场啊，这个估计应该是为姚明量身定制的篮球场，所以在这儿打篮球会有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啊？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